除了刚刚那2个设定之外，我们还有可以进入到一个专业的设定。那么呢，为了不让一般人员拿到这个软体，他就自己随便操作，因为专业设定的东西会动到里面比较细的参数。那么我们有做个密码，这个密码呢是降6跟升6这2个按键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按降61秒钟，它变颜色了，然后再按升6，它就切到专业设定里面。那么我们看这里有个音乐设定，音乐设定里面它有个音乐高切跟音乐低切。高切就是所谓的低通滤波器 （low pass filter）。好，我们现在放音乐来看看效果。好，我们现在把高音切到一部分了。好，现在允许高音通过。那么低切是刚好跟它相反。好，音乐呢？好，现在就基本上低音切到200赫兹。这个是我们这一台这个音效处理器的特点。那么在调的时候呢，它本身是可以根据我们这里调整，然后自动同步显示它的变化。比如说现在音乐，好，音乐现在也跟着变化了。麦克风一样也有麦克风 A 跟 B， 那这里头也有麦克风 A 的高切跟麦克风 B 的低切，麦克风 B 高切、麦克风 B 低切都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调，来边试边调。喂，所以它通过的低音就多跟少就差异在这里。那么接下来呢，低切也就是高通滤波器，它有这样的变化。那麦克风 B 呢跟麦克风 A 的功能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第3个是效果。这一台音效处理器比较特殊的是，它在效果 Echo 里面 ，Echo 跟 Reverb 里面还具有4段的 EQ 可以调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把 EQ 为我们设置重新设在调麦克风大声一点，把麦克风音量调大。我们再那么如果我们把 2.5K 加大，那看效果怎么样？啊，它针对这个在 Echo 里面的时候，这一部分会增加。比如说我们现在把这部分减少，就没有那么亮了，就亮很多了。好，现在这个是 Stereo 的 Echo， 我们调回原来传统的 Echo 来试试看。这传统的 Echo。那么我们重新再进入设定里面。Hello， 好，相信这样可以听出它的差异。
A S 啊啊啊啊，所以如果操作得宜的话，这个功能是非常好用的，针对我们在唱歌的时候非常好用。那这里面呢，它也有设置回声的音量echo 的大小，然后延时跟我们一般传统的操作方法是一样的。立体声，然后就左右两边跑 ，Hello， 那把它调为单声道，就一般 mono echo， 好，所以这一部音效处理机，它具有这样比较特殊的效果。这是下一个画面的针对残响的控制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输出。输出它可以做主声道音量，比如说最大音量多少，它是最大到80，我们可以设定到从0到80。那一般我们为了怕它太大声会吵，那我们可以控制它在一个音量范围，然后后置声道，就后面声道我们可以个别调它的大小声，然后中间声道我们可以个别的调它，然后超低音声道也可以个别的调它。那这里 mute 就是静音，如果我们在操控的时候呢，要静音比如说我们现在把音乐打开，好，那后面呢是系统设置，就是音乐最大音量开机音量。麦克风 A 跟麦克风 B 的开机音量跟最大音量，效果音量就是 echo 大小的设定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整个的效果。